啊，用了吗？十字螺丝刀谁拿来？啊？十字螺丝刀你还用着吗？十字螺丝啊。用了吗？这一下站了1分钟。梦琪，你知不知道那个怎么打印的？那个啊，很久我没用过，用吧？还有不会。哦，对。来一个条码，是吗？条整个呀。这家十字螺丝拧回去啊。打印过，你给我看一下。上面还有。一共几个夹？这里一共5个螺丝。This side totally 5 screws. 拧完了以后，底下还有3颗螺丝。And then the bottom still have the 3 screws.最后还有2个面。对，把2个顺着吧。Last 2 covers.